不好了，小猴子大半夜发现了危险，跟妈妈拿着防身工具出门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最近爸爸不在家，妈妈催小猴子赶紧刷牙去睡觉。小猴子很听话，他迈着小短腿去厨房刷牙。小猴子平时就懂事，如今妈妈独自带他很辛苦，小猴子就更懂事了，把口腔卫生认真清洁了一下。小猴子这才接着水流漱了漱口，然后把水龙头关好了。接下来他要去看看妈妈，见对方大半夜的还在洗衣服，小猴子心里很感动。妈妈让小猴子去卧室，说自己很快就好了。小猴子听见立刻转身回去，此时已经是深夜了，外面静悄悄的。小猴子进了卧室后上床，想把窗户关好再睡觉，谁知就在这时，他发现外面似乎有情况，一束灯光在他家大门口晃动。小猴子立刻觉察出了危险，没等跟妈妈说，小猴子就自己出门查看。刚才那束光已经不见了，周围又恢复了宁静。只是小猴子不放心，他确定自己没有眼花，所以想在大门口认真看看。很快爬上大门口的柱子，小猴子紧张的不行，但他强装镇定，放眼望去，村里这条路能通到很远的地方。小猴子目之所及，倒没看见什么，他不放心的下来，心里的害怕让小猴子默不作声的。回到卧室后，小猴子第一个反应就是赶紧藏在被子里，这样能让他感觉安全。可回想刚才的画面，小猴子还是内心不安，若真有小偷，他跟妈妈可怎么办呢？这样想着，小猴子为了妈妈也要壮起胆子来。他很快出门，并从门口的柜子上拿了一盏灯。就这样，小猴子带着灯就出去了。他想确认一下周围是否绝对安全。这只小猴子是有灵性的，自从来到这个村里定居，他就把这个院子当成了家园，家里的一草一木都不容许他人偷走，只是门口一如既往的安静。小猴子甚至都怀疑自己起初是不是看错了。这只猴子的智商很高，他思索半天，内心的不安依旧在加剧。大半夜的，这种感觉真是太煎熬了，实在不得已了，小猴子只能去找妈妈，想让对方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妈妈刚洗完衣服，就被小猴子牵着手出门。他们来到院墙边上的过道里，小猴子示意妈妈看向外面，妈妈也感觉到了危险，她忙带着小猴子去拿防身的工具。这个村子占地面积很大，村民家离得很远，一般晚上不会有外人接近某个人的家。小猴子虽然害怕，但他没有后退，而是选择跟妈妈并肩作战。他们轻轻打开大门，想去外面看看，外面果然有一闪一闪的光亮。妈妈赶紧示意小猴子回家。小猴子这辈子都没这么害怕过。后来那束光居然朝他们这边来了。正在最进展的时候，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，妈妈这才听出是本村某位村民。村民说他家的牛丢了，正在外面寻找。妈妈说自己没看见，对方也就走了。一场危险顿时消弭于无形。小猴子能听懂人类的对话，见状也放心下来了。最后他跟妈妈来到卧室，准备睡觉。由于刚才紧张过度，妈妈担心小猴子睡着后会做噩梦，就拿过一本故事书给小猴子讲睡前故事。妈妈的声音温柔，故事情节感人，很快就把小猴子的情绪平复了下来。经历了一场变故，小猴子的抗压能力比之前更强了。情绪彻底缓和后，小猴子这才感觉肚子饿了。妈妈带他去厨房吃东西。小猴子毕竟还小，妈妈实在担心这晚的事给他心里留下不好的印象，所以不管小猴子要吃什么，他都会满足的。有这样温柔的家人，有如此温馨的家庭环境，相信小猴子的一生不会有什么坎坷。他被保护得很好，相信在遇到危险，他依然能平安度过。也希望这只猴子永远健康快乐，跟家人度过一段美好的时光。妈妈给小猴子做了意大利面，这是小猴子最爱吃的东西。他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，接下来还要一起经历更多。希望喜欢小猴子的人不改那颗对毛孩子喜爱的心。我会持续更新小猴子的日常生活，下期再见。